美国副总统哈里斯正式获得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提名，成为首位领导主要政党进行美国总统竞选的有色人种女性。当地时间6号，哈里斯的副手人选被报为明尼苏达州州长沃尔兹。值得注意的是，沃尔兹并非来自摇摆州。哈里斯的这一选择有何考量？来看看报道。 民主党方面于6号凌晨宣布，哈里斯获得99%的党代表票，正式锁定该党总统候选人提名，成为美国史上首位非裔和南亚裔女性总统候选人。 当天稍晚些时候，哈里斯竞选团队成员透露，明尼苏达州州长沃尔兹成为哈里斯副手人选。一位熟悉流程的消息人士称，哈里斯还没有正式电话通知沃尔兹，但选择他几乎是板上钉钉的事情。两人将一同出席在费城举行的首次联合竞选集会。 Now, we are just getting word from the Associated Press, really just moments ago, that Kamala Harris has selected Minnesota Governor Tim Walz as her running mate, as she looks to strengthen her ticket in the Midwest. 沃尔兹曾是一名教育工作者，目前正担任明尼苏达州州长的第2任期。他之前在美国国会任职12年，代表一个倾向于保守的农村选区。在他任职之前和之后，该选区主要由共和党人主导。在被选为哈里斯的竞选搭档之前，沃尔兹一直是拜登的铁杆粉丝。在外界对拜登糟糕的辩论表现不满时，沃尔兹多次发声支持他。 美媒普遍评价沃尔兹可靠、精力充沛、言语尖锐。60岁的沃尔兹所在的明尼苏达州被视为民主党的票仓之一。进入21世纪以来，民主党候选人从未在明州失守，但今年与往常有所不同。特朗普邀请在农村白人选民中呼声较高的万斯作为竞选搭档，让哈里斯的竞选团队倍感压力。选择沃尔兹作为副手，可以一定程度对冲共和党阵营在这一类选民当中的影响力。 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指出，选择沃尔兹也凸显了哈里斯竞选团队高度重视中西部的蓝墙州。虽然明尼苏达州略微超出了这个范围，在过去1周，沃尔兹火力全开，对共和党发动了几次令人难忘的猛烈攻击。但他最引人注目的优势是善于造梗，给共和党人贴上标签。他称特朗普和万斯为怪人，随即这一称呼便在亲民主党的媒体中流传开来。 美媒指哈里斯的民调可能会在其副手公布以及19号至22号在芝加哥举行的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期间迎来2次冲顶的时间窗口，但距离最终的投票日仍有将近3个月。哈里斯能否继续获得选民青睐，还需要观察他阐述的政治主张。 目前，哈里斯受到诟病的一方面是背负拜登政府的经济遗产，大部分美国人不看好本届政府的经济政策；另一方面，哈里斯自身未能较好处理移民问题，美墨边境危机持续升级。就在上月底，来自纽约的共和党众议员斯特凡尼克向众议院提出动议，谴责哈里斯在边境方面的工作。 特朗普竞选团队近期也瞄准哈里斯的弱点发动猛攻。过去一段时间，两大阵营之间爆发了激烈的相互攻击。特朗普还对哈里斯的非裔身份提出了质疑。哈里斯则回应道，特朗普依然在上演煽动分裂和不尊重人的一场作秀，并强调美国值得拥有更好的领导人。特朗普则称，哈里斯当选总统的话会毁灭美国。I think virtually every one of them is considered better, smarter, would be a better president than her. But we can't allow her to be president. She's going to destroy our country. 值得一提的是，美国联邦最高法院当地时间5号驳回了密苏里州要求解除特朗普在封口费案中禁言令的请求，认为针对封口费案的禁言令并不限制特朗普对选民关心的重要议题发表评论。在特朗普接受了哈里斯进行电视辩论的挑战后，双方又对如何进行辩论提前进行了攻防，特别是针对主持的媒体僵持不下。特朗普主张改在向来支持他的福克斯新闻电视台辩论。他强调，拜登退选意味着之前敲定于9月10号举行辩论的协议已终止，但哈里斯团队则讥讽特朗普临阵退缩，想要逃避原定在美国广播公司电视台举行的辩论。哈里斯嘲笑特朗普曾夸口何时何地都会奉陪，如今却变成特定时间、特定的安全地点。美媒报道称，此前特朗普还曾拒绝与哈里斯辩论，但看到哈里斯迅速上升的选情，又改变主意，接受了他的辩论挑战。美国微软全国广播公司分析称，特朗普担心与哈里斯的辩论并不能占上风，因此在辩论的地点、方式等方面提出条件，以争取有利于自己的因素。And Trump has ditched debates across several cycles, we should know. So he could be betting that he still thinks he's ahead of Harris and just doesn't need another debate this fall. Or he may think Harris is a tougher, more novel foe than Biden, whom he already debated last cycle.
And Trump may worry that he risks losing a Harris debate, so why not just skip the whole thing? 全球多国股市5号遭遇黑色星期一，日经指数大跌12%，创下史上单日最大跌幅。韩国、土耳其等股市也大跌，触发熔断机制。而到了6号，亚太市场又迎来大反弹。有分析指，造成波动的源头是上周公布的数据显示，美国就业市场疲软，引发投资者对美国将陷入经济衰退的担忧。全球多国股市5号遭遇黑色星期一，亚太市场中，日本和韩国股市大跌，触发熔断机制。日本日经225指数5号累跌12.4%，单日下跌点数创下历史之最。韩国综合指数跌8.75%，但时隔一天，日本、韩国股市6号又上演大反弹，日经225指数涨近10%，韩国综合指数涨超3%。分析认为，日股巨幅下跌根源是在受美股科技巨头拖累、全球科技板块回调的背景下，美联储降息、日央行升息预期在短期内同时被确定，双重效应并发，导致日元急剧升值和日股抛售，又触发了不少自动交易，导致恐慌情绪蔓延。尽管6号出现反弹，但整体下跌势头能否止住还存在变数。日本加息呢，它这种货币政策的变化实际上是近10几年来少有的一个动作，因此它的变化、它的影响，特别是对亚太地区金融市场的影响是非常直接的。因为我们知道，日元在亚太地区的市场的流动性是决定亚洲地区金融市场高低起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日本的加息和美国这个降息的预期，这些因素啊都搅在一起，实际上形成了一股股市暴跌的一个综合的因素。实际上，除日韩市场外，全球股市也在短期内出现集体调整。美国股市5号同样难逃黑色星期一，道指、标普双遭遇近2年来最差的一天。欧洲股市同样经历重挫，主要股指开盘集体大幅下跌。引发此次全球股市动荡的导火索之一是美国经济衰退预期。美国最新官方数据显示，美国7月非农部门新增就业岗位显著低于市场预期，当月失业率高于市场预期。美国7月制造业指数为46.8，低于6月的48.5，进一步远离50的荣枯线，被普遍认为是经济活动衰退的信号。而其中最引发市场不安的是失业率连续4个月上升，触发了基于失业率预测经济的萨姆法则。关于经济衰退有多个定义，其中失业率上升是比较直观的标志。美国历史上有一个目前准确率100%的萨姆法则，是由美联储前经济学家萨姆提出的一种预测经济衰退的指标。根据该规则，当美国失业率最近3个月的平均值比过去12个月的低点高出0.5个百分点以上，就标志着美国已经进入了经济衰退的早期阶段。自1950年以来，萨姆法则总计被触发11次，事后数据证明，美国当时的确已经处于经济衰退的早期。而今年6月，萨姆法则被第12次触发。Don't look at this and big picture say we are in a recession, but I look at this and I say we're not headed in a good direction at all. 美国经济硬着陆风险加大之际，拜登政府打压中国科技领域的企图并未停止。就在本周，拜登政府还被爆出8月将把120家中国相关行业实体列入限制名单，引发担忧。事实上，这也是典型的损人不利己行为。美联储下属的纽约联储日前发布的一份报告显示，这些原本旨在保护美国企业的出口管制措施，反而造成了负面影响，包括供应链中断、运营成本上升和市场竞争力下降等。据估算，这一系列操作数年来已令相关企业损失市值高达1300亿美元。与此同时，中国企业却通过寻找新供应商、加强自身研发等，努力抵消了美方措施的负面影响。